第二种道具就是禁止供货。一旦有人使用这个禁止供货，你指定哪个组的哪个货品不能供应，所以这个订单它就失去了这个货品。妈呀！这个抢订单一共有几份订单呀？我们这一局总共有5份订单，但是只要谈成2个订单就结束了。哦，好复杂。 这个环节当中，大家主要要使用的谈判策略就是不公平联盟。什么？不公平联盟？不公平联盟？就6万，或者……我不要，我要的是武器。还有没有更低的？谁也不要站到这把钱，谁跟你干啊？都别卖了吧，要不？ 先说一下今天的奖品是什么吧。今天的奖品依然是由 MC 为我们提供的纯金的奖品，小黄金，谢谢安慕希，这不就完了吗？这胜负欲一下就上来了，这真的给吗？真给，为了你，我得一回呗。好呗。那经理人是谁呢？大家面前有我们 MC 的益生菌酸奶，大家看一下评比，贴有10亿活性益生菌的组别就是今天的第一位经理人。 我们，哎，好，今天的第一位经理人就已经产生了，就是子睿、凯哥和真源，请两位带着你们的货箱坐到经理人的专属座位。10亿活性益生菌，还是我们的位置啊？直接给他下了，让他再嘚瑟。下一位经理人就是按照逆时针的顺序，依次往后顺延就好了。好，哇，专用支票。 大家展现我们的第一笔订单，请看。砂糖橘。这个订单定要有的货品是砂糖橘，其次沙田柚和莲雾当中选一个，山竹芒果百香果当中选两个，这些货品凑齐之后，这个订单就成立了。20万啊，就是我们自己决定这个钱怎么分配，只要能凑成这个订单。哦，我先看看我们有什么。 砂糖橘，莲雾，山竹、芒果、百香果有吗？我们缺两样，主要是。对呀、啊。这样吧，给你们点机会吧，给他们一个机会，好不好？三选二，你们竞争一下。山竹，来，山竹谁有？老板，我们有，老板。 老板，我们有山竹。哎，我们有两个，我们两个。不不，我们这便宜，我们这绝对便宜。我们得新鲜，价格也好。我们原本就是卖山竹的，我们就是卖青芒的。对，我就是卖青芒的，我们就批发这玩意儿的。我们有百香果，我们也有百香果。哦，这咱也原来都。你看啊，你像咱们有百香果。 他有百分，没有用，只有他能够要挟的，因为他有两样，所以咱们拿不住他。如果10亿万就完了。咱可以低价呀。20万。这样，1000，1000，1000块。成交。1000，好，成交。1000有啥用啊？一会儿。成交。哎，我不同意，我不同意。 1000块你肯定亏了，我不同意。你们已经说了1000了，来来来来来，算什么用啊？1000，当家的是我，当家的是我。哎，我机票不，我机票都给你开好了。是不是可以1万亿？1万亿？不行，不要，不是，我觉得我们4家先要达成一个共识，低于多少咱们就让他流拍，没毛病。对对，对吧？如果谁违背这规则，后面大家都不跟他交易，我们先要有一个共识，真的。 做生意是一个市场，市场是大家越做越大的，谁先赚的1000块钱是没有意义的。你听听，你看看，说的是你，前面都铺垫，最后一句还是落给了咱。我数不清光了，这已经形成产业联盟了，这已经。我们不能让他垄断，因为他现在有垄断机会，不能让他垄断。是这样，我觉得我们已经提供了沙田橘和莲雾了，对，至少19万吧，剩下1人5000吧。嘿，什么？
行了，剩下一人5000，我宁可把百香果摔了，我也不给他。